下班了，今天没有加班，5点就回来了。因为最近厂里面不忙，然后在厂里没活干，老板看了也不高兴，所以就提前就回来了。估计下周也不忙，我就想着出去干临时工的。这边临时工的工价其实挺高的，1个小时是50块钱。之前我同事他一直在干临时工，然后我中午问了一下他，他说也有的，然后我明天去找一下看看，如果有的话我就下周去干几天。现在先吃饭吧，我老婆做的饭。最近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好像很多都不忙呀，这附近好多厂都不忙。明天我出去找一下，看看有没有，有的话就去干几天，干几天临时工。我们先吃饭了，明天再给大家拍视频。明天找临时工的时候给大家看一下附近的工作。今天视频就先拍这么多。